王孝廉跑到店房报喜。夫人秀英一听，哎呦，允许接见了，心花怒放，随之又担心，是不是像我想的那样？难道真是我兄弟？他万一不是，我得怎么办？得做好了充分的思想准备。迈哪条腿不知道。王孝廉给雇了辆车，一直拉到府衙，下了车赶奔内宅。王孝廉用手一指，夫人呢，你自己进去，我在眼前说话不便啊，请进请进，大人就在这等着您。刚说到这儿，可能秀峰在屋里听见声音了，让仆人打开帘笼，几步来到院里头，跟陈秀英离得不远，俩人就愣住了，四只眼睛眼光对在一起，打量了多时，沉默了多时，一句话也没说。干嘛？愣了。看看是不是？夫人仔细打量，一开始不认得了，那是离开5、6岁小孩，现在30来岁的人了，整个都变了。他那阵儿才14、15，过去20多年，现在也变成中年人了，你想也变样了。但是他们这个眼光浓缩、变化、收缩，对呀对呀，尽量回忆小时候那个样子。夫人实在忍不住了，脱口而出：你是我弟弟淘气儿。淘气儿是乳名，小男孩都厌，4、5岁淘狗嫌，连狗都烦得慌。小名叫淘气儿，一句话说出来了。哎呀，陈秀峰不听则可，闻听此言，哇一声哭出来：姐姐！顾不得旁边有人没人了，就在这院里头是抱头痛哭。王孝廉在旁边看着，吧嗒吧嗒眼泪掉下来了，仆人们也都掉了眼泪了。这玩意儿人都是有感情的，怕受感染呢。哭罢多时，陈秀峰这才说：姐姐，莫非你我在梦中不成？兄弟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姐姐快点进屋，咱们好好唠扯唠扯。进到屋里之后，接茬又哭，这叫喜中悲呀。仆人把茶点心摆好了，纷纷退出，把门掩上，都走了。王孝廉到外边听信儿去了。单说陈秀峰啊，问他姐姐：姐姐，这些年你怎么活过来的？快把处境告诉我，看你穿戴还算整齐，你怎么样？兄弟，先别问我倒是有一肚子话要问你。你被海盗蓝胡子扔进大海之中，你怎么能活下来？莫非神人把你救了吗？哎，姐姐，一言难尽呐。当时把我扔到水里头，我还记得2口水就把我灌懵了，我是人事不省。后来我才知道是渔夫把我给救了，有使船打鱼的，把我救的一个渔村，这个渔村的名字叫江夏村。救我的人姓康啊，康老师很好很好的，那个地方叫康屯，90%的都姓康，都是忠厚老实人。就这么的，人家把我抚养成人的，人这对夫妻爱我爱的跟亲儿子一样，他没有儿女，拿我就当亲人了。后来供我读书，供我长进，就在我考上秀才那年，他们双双亡故，至今提起来我还感到难过呀。将来我要回去祭祖，人家就是养我的父母，我不能忘恩呐。之后也许我遇上贵人了，一步一步的靠
考中举人，考中进士，做过知县，做过知州，做过知府，现在又荣升道员，可以说是皇恩浩荡，神佛保佑。姐姐，我说完了，你呢？哎，别提了，我愧对先人，我对不起死去的父母，也对不起兄弟你呀，我就勉勉强强活着也就是了。姐姐别那么说，详详细细跟我讲来。兄弟跟你说吧，我现在这个所谓的丈夫郭维成，你知道是谁吗？不知道，就是当年的江洋大盗蓝胡子，就是他。姐姐被他霸占了，我无力反抗啊，让他挟持到各地，我有苦无处诉，有冤无处申。兄弟，不知道你相信不相信，我本想以死了之，但是这深仇大恨我不能忘啊！难道父母白死了？难道兄弟你白被扔进大海了？我时时刻刻都想着报仇。除了蓝胡子之外，还有些帮凶呢，我务使他们不能漏掉一个呀，才彻底的把仇给报了。为了这个我才勉强活下来。我跟他过了这些年，前后生了5个孩子，这5个孩子都是男孩，为什么至今一个都没有了呢？生下来我想法就给他整死，生下来我想法就不叫他活着。蓝胡子并没察觉，认为他们祖上缺了德了，这孩子刚生下没几天就死了，他也没往心里头去，他内心都在外头打结，另外他有不少的姘头，也不理会这些事儿，故此姐姐我才能随心愿。这么说吧，现在我们搬到九江府去了，这小子假充茶叶商人，蒙混过关，欺骗官府和老百姓。他为了在九江府能站住脚，一次就拿出10万银子捐作军饷，受到九江府文武衙门的重视啊！他瞒得了旁人，能瞒得了我吗？这次他不又走了？干嘛去了？不干好事儿，泡女人、抢劫，已然干这种营生啊！我现在已经摸清了体系，他那些同伙张三、李四、木头六都在我掌握之中，我就等待机会了。兄弟，我策划好了，我寻思过年的时候都把他们请来，表面上叫他们弟兄团聚，然后饺子里我下上砒霜，我一块吃，咱们同归于尽。没想到在这个节骨眼上，你我姐弟重逢，这就是以往的经过。哎呀，姐姐呀，你遭的苦就是太大了，活受折磨呀！兄弟，我怎么能怪你呢？姐姐，别死，千万别死，要好好活着。咱们姐弟相见是最亲的亲人了，今后你的一切有兄弟我包下了，但是仇咱肯定是要报。姐姐，你安下心来就住到我这儿，好不兄弟，我哪儿都不去了，我听你的。能说就这么一会儿唠完了吗？我说的是个大概，就是故事的梗概而已。他们通宵达旦的唠啊，唠一阵哭一阵，唠一阵哭一阵，最后把话全唠完了。王孝廉好人呐，没人家搭桥，姐弟能重逢吗？得好好答谢人家。这还不说，陈秀峰就拟定了一份报仇的计划。他是个道员，没那么大的权力。飘良辰宅吉日，他穿着官服，坐上轿子，拜会广东的巡抚大人。巡抚大人也姓陈，跟陈秀峰关系默契。巡抚大人都知道了，早晚自己挪窝了，
自己的位置就由陈秀峰来替代，这是未来的巡抚，因此对他非常热情。陈秀峰也没隐瞒，把事情的始末缘由一扑一解全讲出来了。这位陈巡抚听完之后，眼睛睁多大，嘴张多大都闭不上了。哎呀，有这等事，世界之大，无奇不有啊！天意，天意呀！我道元大人，可见你父亲在任之时没少积德行善，虽然遇上不测了，你们这后代人总算过得还可以啊，总算有了报仇的机会。这事儿你交给我吧。光这么一说能行吗？得写诉状，官打官司也得有诉状，提供出当年的情况，找了诸多的证人，把20年前知情的人全都找来，全写了书面材料，能有一大摞。行嘞，巡抚大人这才传下公事，用加急的速度送到九江府，找九江的巡抚。那巡抚是国家正2品大员，执掌生杀大权呢。那位姓黄，黄巡抚签着公事之后闹了半天，这郭维成是个江洋大盗，把我们都给骗了，是这么回事儿。好了，为了这件事，巡抚大人专门开了个会，让那些师爷们给出个主意。最后拟定了一个抓贼的方案。没过几天，这郭维成从外地回来了，身边一大帮狐朋狗友，到家里一打听，夫人上了广州了。他老大的不高兴，我不在家，你怎么出门了？而且出去那么远，你到那儿干什么去了？但他没有多想，在家住了一晚上。第二天有人通知他，巡抚大人、知府大人、知县大人请您过去一趟。什么事儿呢？巡抚大人要请您吃饭，因为您是大善人，准备答谢。郭维成高兴，巡抚请我吃饭，那是海外的天子啊，觉着脸上贴了金了。他一点都没怀疑。第二天高高兴兴坐上轿子来到巡抚衙门，知府大人降阶而迎，拉着他的手一直走进大堂。郭维成一看，这不像请客，这升堂问案的地方，怎么把我领到这儿来了？他刚一迟愣，刀斧手呼啦往上一闯，巡抚大人一甩袖子，叭！大人，你这是？那意思你这是干什么？还没等说完呢，就叫差官打倒在地，拿绳子给捆上了。那差人呢也知道这个事儿了，所以恨这小子披着人皮的豺狼，咣咣踢了他几脚，肋叉子都踢折了，疼得他嗷嗷直叫唤。巡抚大人升堂，知府大人、知县大人俱在，来个3堂会审。这一审问他，一兜他的老底，他是10口否认。最后3头对案，陈秀峰、陈秀英当事人全来了，把这事情一五一十一说，铁证如山，蓝胡子再狡猾也抵赖不了了。这小子一看，算了，没想到活得正美呢，得了个报应。结果把他的同党也全供出来了，一共13个人呢，无一漏网，全部抓获，全借到九江府，逐个审讯。有的不承认，上刑之后承认了；有的知道也搪脱不过去，
到这乖乖的招了供了，口供对在一块儿，我们都做过哪些案，杀过哪些人。巡抚大人一听，脑瓜皮都发麻呀，杀死的人也太多了，驱死的冤魂大部分葬身海底呀。趁着混乱的年代，他们是兴风作浪啊。蓝胡子，现在你还有何说呀？大人，我什么说的都没了，我早就该死。过去听书讲古，听老人们说，朋友们讲，有那么几句话，说恶有恶报，善有善报，不是不报，时刻没到，时刻一到，一切都报。这几句话说的怎么那么对？我就应了这几句话了，时刻一到，一切全报啊！大人你处置吧，我情也不屈，命也不屈，这是脚上的炮，我自己走的。好，这事就这么定了。您还用问吗？蓝胡子及其同伙被处以凌迟处死，陈家姐弟重逢。这件事当时传的是沸沸扬扬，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因此这个事儿咱就算讲完了。接下来再给您讲个故事。这个故事啊，算不得什么奇案怪案，但是您能从中悟出许多道理。这故事发生在也是清朝光绪年间，是山东德州杨村出一件真人真事。杨村呢是个大村子，能住着200-300户人家，人口上千。其中有一家财主，此人姓杨，叫杨世业，家趁人直，哎呀，那地呀也不知有多少。夫妻2人守着个独生子，叫杨继祖，那意思呢，继承祖业。他们家也花出银子请老师叫他好好读书，无奈这个继祖从小娇生惯养，就不务正业，从小不是哭就是闹，长大了不好好学习，纯属是个地赖和秧子。家里头有钱，钱来张手，饭来张口，使奴用备，前户后拥，把挺好个孩子给惯糟践了。要不说惯子如杀子，当父母的对儿子要疼，对女儿要疼，但是该管要管，该严厉必须得严厉，在原则问题上绝不能让步，否则呀就把他惯坏了。咱们经常在民间有那么个故事，说有那么母子2人，儿子不务正业，母亲不但不管，相反还纵容他，最后他当了土匪，作恶多端，到后来被绳之以法，判处死刑。在临执行的时候，儿子提出一个要求，要见他母亲一面。最后官答应了，他母亲来了，问孩子你有什么要求？他说娘啊，我没别的要求，我想吃口奶，我从小吃奶，现在我21了，还想吃一口。他母亲一看满足孩子的要求吧，就给他喂奶，他吭称一口，把乳头给咬下来，把他娘疼的嗷嗷直叫，他儿子眼泪掉下来了。娘啊，如果当初您对我及时教育，我何至有今天呢？疼我的是您，害我的也是您呢。这个事儿不知道是谁编的，也可能是真事儿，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啊？惯子如杀子。尤其是现在一对夫妻一个孩儿，家里不是有小公主就是有小皇帝，要星星不敢给月亮，孩子想怎么的都满足他的要求，这也不是一个好现象。
希望引以为戒。闲言少叙，书归正文，咱就说这个杨继祖长到20来岁，娶了媳妇了。有媳妇你就安分守己过日子吧。不，在外头见着女人他就追，见着女人他就搞，简直就成了个淫贼了，专门是寻花问柳。这年他爹杨世业一病不起，收租的事儿、讨债的事儿没人跑的了，对旁人又不相信，就把这权力下放给杨继祖，让他出外讨租。哎呦，这回他可来神儿了。他这讨租的天天骑着毛驴，带着几个跟班带着先生一大帮前呼后拥，是走街串巷，南村到北村。收租是一方面，他那眼光专门打量少妇长女，看了许多他都不中意。单说这天他放租讨租回来，走到半道有点累了，从毛驴上下来，坐到道边歇着，眼前是一望无际的庄稼地，庄稼长势甚好，都是他们家的地呀。杨继祖看着心里的非常高兴，突然他的眼光落到一棵树下，离着这不远，在一棵大树下停着一挂车，车老板在旁边喂牲口，树荫底下坐着2个女子，离着远点，但是模样他能看出来。哟，他一瞅这俩女人一大一小，大的也就顶多大个2、3岁，小的也得有18、9、20郎当岁，一个穿红，一个挂绿，怎么长得这么俊俏啊？他就看着入了神了。正在这时候，人家印牲口的车老板印完了，也喂完了，收拾收拾，俩女子上车，加咕噜走了。他就看着这个背影看傻眼了，问两旁的人：刚才你们看见什么没？您指什么？就那大树底下有一挂车，有俩女子在那乘凉，你们看见没？看见了。我说那谁家的？哎呦，这没看清。废物，你们什么他妈都不清楚。我说老七呀，跟着他有个伙计叫老七。少爷，这事儿委托你了，你放下手边的活，马上跟着那挂车，详细打听打听他们的家乡住处、姓氏名谁、家庭情况啊。等我回家吃饭的时候，及时向我禀报。你要打听成功了有奖，要摸不清楚挨罚，懂吗？是少爷，我现在就去。这老七下去了，这小子也无心放债，无心收租了，回到家里头一直就惦记这个事儿。正在这时候，老七回来了。